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大梦老师。第一堂课呢，我们主要是来讲一些关于软件的基础设置，我会从界面介绍开始讲起，怎么样去让这款软件更加符合于我们平时的使用习惯。这节课的内容呢，主要有4个。第一个我们来讲选项卡，第二个呢来讲快速访问工具栏的设置，第三个呢我们来讲怎么样去保证我们的 PPT 不丢失字体，最后一个呢我们来讲怎么样快速保存 PPT 图片。在讲选项卡之前呢，大家一定要先安装正确的软件啊。那我们所有的 Office 系列的课程呢，都是要以 Office 2013或者2016这2个版本来进行的。其实理解我们的选项卡也非常简单，我们的 PPT 有非常多的功能，对不对？比如说在开始里面就有这样的粘贴、新建幻灯片这样的功能。那 PPT 呢还有很多，它其实就是把很多不同的功能归成一个组，一个选项卡就相当于是一些功能的组合，然后它再分成了很多其他的，比如说还有插入、设计、切换、动画、幻灯片放映等等这些选项卡。那我们就一个一个来看选项卡里面的功能。第一个是这个文件选项卡。那文件选项卡里面呢，首先大家要记住的是这个另存为的功能。一般来讲，默认情况下它是这个 PPT 叉，也就是我们的 PPT 原文件。那其实我们在这里面呢，有很多可以供你选择的。比如说第一个 MP4， 我们就可以直接的把你的 PPT 导出成一个视频就可以了。另外第二个呢，还有这个 GPG 的格式。GPG 的格式呢，就是说我把我的 PPT 每一页 PPT 它都保存为一个单独的图片。比如说我有10张 PPT， 那你这个 PPT 导出来的图片呢，就是10张，每一页都是1张 PPT， 这个呢也非常的方便。当然在这里呢，我们还可以把它另存为 PDF， 所以大家想把你的 PPT 导出为视频还有 PDF 的时候呢，还有或者其他的一些格式都要在这个里面进行。然后其他的设置呢，我们都要在这个文件选项卡里面的这个选项里面进行。点击进去之后呢，你会发现这个它就跳出了我们 PPT 设置的一个窗口。那这个里面呢也有几个参数大家是需要记住的。第一个是这个保存，这个里面大家可以看到在这里它会有一个保存自动恢复信息的时间，也就是我们 PPT 自动保存的时间。那基本上我觉得5分钟就已经足够了，因为如果你的时间太短的话，你这个 PPT 会频繁的进行这个保存的操作，到时候操作起来的话也会非常的卡，这个就非常不方便。那这个嵌入字体文件也非常重要，那我们在第3部分的时候再来讲。在高级里面呢，有一个这个最多可取消操作数， PPT 默认的是20，那建议大家都把这个数值改成150，因为 PPT 默认的就是可以最多取消操作数150次。这个的意义呢，就是说我们平时在操作的时候，你可以不断的 Ctrl 键加 Z 键撤回到150个操作之前的那个版本，这样的话你就不怕操作失误。在下面呢还有一个这个默认分辨率的调节。如果说大家想让你的 PPT 文件更小一点的话，你可以在这里进行选择，但是相应的你的图片的这个质量可能也会有一定程度的降低。快速访问工具栏呢，我们等一下再讲。所以我们在文件选项卡里面要记住的有4个地方。第一个是导出文件，怎么样导出多种格式。第二个呢就是保存时间，根据个人的实际情况去进行设置。然后是提高你的撤销次数到150次。然后最后一个呢就是压缩大小。还是这个插入选项卡。插入选项卡呢其实非常容易理解，基本上我们 PPT 用到的所有的素材都要在这个选项卡里面来进行因为插入选项卡里面的很多是功能非常多，我们也只挑部分来着重的给大家讲一下。首先是屏幕截图功能。如果说大家的这个软件和我一样是 Office 2016，而且还是正版的话，那你就会多到很多这个我们等一下会讲到很多非常炫酷的功能。那第一个呢就是这个屏幕截图，你用 PPT 也可以直接的对我们的这个屏幕进行截图，非常的方便而且非常的好用。做 PPT 的时候，如果我们想要直接的去截到某一块图片的话，我们可以直接的使用这个截图功能。第二个呢是这个新建相册。新建相册理解起来也非常的简单，其实就是相当于我们一次性快速的插入多张图片。比如说我在这里直接选择我已经准备好的这些图片嘛，
然后可以直接的把它插入到我们这个相册里面来。然后在这里，如果说你想对这个图片进行排序的话，记得在它的前面打个勾，然后它就可以往上移或者说往下移都可以。然后打勾了之后，你会发现在它的这个右边呢，它还可以告诉你，你可以对这个图片的亮度等等这些东西进行一些调节，这个就非常的方便。我们可以在这个相册预览的界面就对图片进行一些基础的修正。然后在下面呢，它会有图片的版式给你，因为如果说是默认的话，那它就是一张幻灯片插入一张图片，就一张图片。那也可以是2张，我们就可以在一个页面中同时插入2个图片，然后也可以是3张。同时呢，你这个图片呢还可以对它进行一些圆角矩形，你是不是要插入圆角的，是不是想插一些带入柔化边缘的等等这些之类的。然后主题呢，就是你也可以相当于是一个模板，我们可以插入不同的相册模板，但是这里呢其实不建议大家使用，因为 PPT 默认的一些主题真的都不太好看。那比如说我们现在这里的话，就直接创建一个相册，它就是可以一次性的帮助我们快速插入多张图片，这样我们在做 PPT 的时候就不用频繁的来插入了。如果你的 PPT 是正版的话，我们还可以在这里插入一个 3D 模型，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快速的把我们的这个 3D 的效果做出来，还可以对它进行一些旋转动画的添加等等，非常的方便。我们还可以选择插入图标，图标这个功能呢也是最新版的 PPT 更新的一个功能啊，非常的好用。我们平时做 PPT 的时候，因为经常会用到很多这样的小图标来做一些可视化的效果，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直接的选择，我们还可以对它进行一些颜色和大小的调节，非常的好用。插入选项卡里面呢，还有一个这个缩放定位的功能，也非常的好用。比如说我们就在这一页里面插入我们的幻灯片1，点击插入之后，它的作用是什么呢？其实它就是当我们进入到这张幻灯片之后，我们可以回到我现在插入的这张幻灯片。具体呢，就要我们播放的时候，现在是我已经播放到这一页了，然后我点击一下这个页面呢，它就会自动的回到我的第一页，然后它就可以再从头开始。缩放定位还有一个超级炫酷的效果，就是我把这个角度如果旋转一下，然后我在播放的时候呢，点击它，它就会有一种旋转的效果，看上去和 Prezi 差不多，非常的好看，非常的炫酷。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一直要强调说大家尽可能的去使用最新版本的软件的原因，因为你一定是只有用到最新的软件，你才能够享受最新的功能，这样做出来的效果呢才是最好的。还有一个非常强大的功能呢，是这个加载项。这个 Office 的加载项呢，有点像微软对第三方开发提供的一个平台。比如说我们的这个 emoji 表情，平时我们在插入 emoji 表情的时候呢，你可能要去百度等等这些网站上找到，然后再来插入。但是用加载项呢，你就可以直接的在这个里面选择，而且非常的方便。比如说我们就随便插入一个，然后调整一下大小，你就可以快速的把这些 emoji 的表情添加进来。当然这个 emoji 的它只是一个加载项，在这里面呢还有很多，比如说这些二维码编辑器，或者像这样子的一个免费图片的加载项，都可以直接的使用。那这个的话，大家就根据你自己的需求去进行选择就可以了。最后还有一个批注功能，批注功能呢，其实跟我们 Word 的批注是一样的，但很多同学可能都不知道。比如说我们在这里输一个我要五彩斑斓的黑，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个批注呢移动到页面的任何一个位置，但是你在播放的时候呢，这个批注又是不会显示的。所以如果说大家在和别人工作，就是协作一份 PPT 的时候呢，就可以用这样的批注去进行，非常的方便。所以插入选项卡里面大家要熟悉的就是截图、相册、图标、模型、缩放定位、批注还有加载项这些功能要自己去熟悉一下。像很多其他的一些基础的插入文字啊、对形状啊以及幻灯片啊这些就不讲了，因为这些大家应该都知道。只是说像很多
这前面的这些功能呢，可能是需要用到正版的 Office 的软件才能用到的，所以大家如果说有条件的同学，一定要尽可能的去使用最新版的正版的 Office 2016。然后我们再来讲最后一个常用的就是设计选项卡。设计选项卡里面呢，它有一个这个幻灯片大小。那幻灯片大小呢，平时我们看到的就是两种，一种是16:9，一种是4:3。像平时的一些电脑显示器啊，就是16:9，但是像学校的一些投影啊，那些又是4:3。所以我们在做 PPT 的时候呢，就要根据你需要去展示的场合来进行选择。当然，除了这两种最常见的之外呢，我们还可以自定义幻灯片大小。那自定义呢，就非常的操作性很大了。比如说在这里我们可以把它改成一个 A4 的纸张，然后把幻灯片的方向改成纵向，然后选择确保适合。这样子的话，我们整个幻灯片的版式就会变成了这种 A4 的大小，那你做出来的东西呢，甚至都可以直接打印的。所以大家想用 PPT 做简历啊，或者做一些其他尺寸的东西的时候呢，就可以在这个自定义幻灯片大小里面进行。接下来我们讲今天的第二个部分，如何设置快速访问工具栏。首先是这个快速访问工具栏，我们应该怎么去理解它？那如果说大家的 PPT 没有经过任何设置的话，你会发现在你的左上角它会有一排这个功能，比如说保存啊、撤销啊，还有这些等等其他的。那这一栏呢，就叫做快速访问工具栏。那它有什么用呢？其实它和我们手机的底下的这个大可栏是非常容易理解的，很相似。因为平时我们在用手机的时候，肯定会把一些常用的 App 都放到这个里面来，因为这样的话我们在选的时候就更方便更快速。那快速访问工具栏呢也是一样， PPT 的这么多功能不是每一个都是我们最常用的，对不对？所以我们只是把一些最常用的功能放到我们的这个快速访问工具栏里面来，这样子的话我们平时在做 PPT 的时候效率就可以更高。所以我们就要对这个快速访问工具栏进行一些设置了。首先第一个呢，就说我们在这里选择在功能区下方进行显示，这样带来的好处就是平时我们在这里操作的时候，你鼠标移动到这里的距离和移动到这里的距离肯定是下面的少，对不对？简单的一个操作就能够快速提升你的效率。然后我们怎么样把功能添加到这个里面呢？也非常的方便。比如说在插入选项卡里面，我们可以直接的右键，然后它这里就会有一个添加到快速访问工具栏，直接添加就可以了。其他的功能呢也是一样的，比如说相册，比如说像这些文本框等等，都可以直接的右键添加到快速访问工具栏。那除了这个插入选项卡里面有这些常用的以外呢，我们还有一些比较常用的是在这个对齐里面，你比如说上一层和下一层，还有这个对齐，它就会有一个这个左对齐啊、居中对齐啊等等这些之类的，这些都是非常常用的功能。但是如果我们想调节这些快速访问工具栏里面的工具顺序的话，我们就必须要回到文件的这个选项里面来，然后这里的有个快速访问工具栏，在这里我们才可以对它进行一些这个顺序的调节。同时呢，在这个下面它会有一个导入和导出的选项，那你可以把你自己的这个设置呢导出为一个 PPT 的文件夹，比如说自定义的一个快速访问工具栏的设置，它可以直接保存下来的。所以这节课呢，我会给大家整理一个平时常用功能的文件，到时候大家直接回复关键词就可以获取了。这是关于快速访问工具栏的使用。那接下来一个呢，就是第三个点，我们怎么样去保证我们不丢失字体？因为有的时候我们把 PPT 发给别人看，我们的字体的效果在别人那里是没有办法正确显示的，所以这里呢可能会出现这些情况。那我们怎么解决呢？其实方法呢有两种。第一种呢，就是我们在保存的这个选项卡里面选择这个将字体嵌入文件，这样子的话就能够解决你的字体在别人那里没办法显示，因为可能是他没有装你这个字体。那这是一种情况。但是这种情况呢，有的时候你会发现一个问题，就有的字体呢它可能是受到了版权限制的，只能个人使用，不能说嵌入到我们的 PPT 中来。那这种情况的话，
你把你的字体和你的 PPT 一起发给你的对象，然后呢，让他先安装字体，然后再打开你的 PPT， 这样子的话，我们的显示效果就能够保持统一。那我们这一节课的内容呢，讲到这里基本上就差不多了。还有一个最后的小技巧，我们怎么样去快速的把 PPT 的图片全部保存出来？操作非常简单，我们只要把 PPT 的这个文件后缀把它改成这个点 .rar 就可以了。那具体怎么做呢？比如说我们就以这一个文件为例啊，点这个 B01，但是这个时候大家会发现了，我的这个文件它并没有后缀啊，那这个时候我们应该怎么办呢？其实这个时候呢，只是我们的 Windows 系统默认不显示我们的这个文件后缀，所以我们要在这个，如果你是 Win10 的系统，我们要在这个 Windows 系统里面呢，找到这个文件夹选项，然后在查看这里找到这个隐藏已知文件类型的扩展名，把它去掉，然后再点击一下确定。回到我们的这个界面，你会发现这个 PPT 叉就已经可以显示了。然后我们再把它重命名，记得一定是小写的 RAR， 然后它就变成了一个压缩的文件，我们再把它解压出来就可以了。然后在这个里面呢，会有一个 PPT 的文件夹，然后在这个 Media 里面就可以把我们这个 PPT 所有的图片都无损的解压出来了，你就可以非常快速的获取到我们这个 PPT 里面的图片。那这次课程我们就讲到这里就结束了，下一堂课我们再来讲讲怎么样去运用 PPT 的快捷键，还有一些快速能够提升大家操作效率的方法。我们下节课再见。